Close your eyes, baby, we got so much time. It's you and I. Baby, lose all your inhibitions. This ain't no competition. But boy, you went and feel my hands on you as they move so gently. Hello， 我现在在回家的路上，但是我觉得我可能有点迟了，因为离飞机起飞还有大概45分钟左右，我得快点去 check in， 因为我还有行李要托运。然后这边人超级的少，还好我这次买的是虹桥的飞机，不然真的来不及了。那我先去 check in 啦，一会儿见，拜拜。回来了3个小时左右，不过今天飞机提前落地，就拿行李啊什么的比较久一点，等的比较久一点。然后现在是6点半，准备回家吃晚饭。这条路是新修的吗？预约的人多吗？但是我们几个家里人加起来也好10几20个人。因为明天晚上是除夕了，然后明天晚上呢，我们这次的过年就并不只是自己家里面，还有跟一些很亲近的家人一起过年，所以我们就会去一个像是度假村、海边度假村的地方去住个几天。明天晚上开始就一群人一起吃饭。Hello， 我已经回到家吃完晚饭了，然后准备要去跟我的小姐妹喝一杯东西。因为比较匆忙，过2天我不是要跟家里人去度假村一类地方玩，所以可能暂时就不能约上朋友，所以今天晚上赶紧趁吃完饭之后，然后也没有收拾，也没有洗澡，就先出去见以前的好姐妹。是那种性格还蛮温顺的类型。我现在准备吃早餐，然后这个是妈妈前2天去烘焙教室做的面包。她说，因为我很喜欢吃面包，所以就做一些面包放在这边。这个是不是每年都会炸的那个炸番薯？对呀，这个是腐竹炸的，应该是丸子是不是？对。那我要腐竹，我喜欢那个豆腐的，对吧？2只。好了吧？然后再放汤进去就可以了吗？对啊，泡就可以了，就泡就行了。哇，它这个本来就是熟的，对不对？对，然后这些东西都是刚刚炸的。汤可以不要那么多，我不太喝汤啊。那你要泡过它才行，你可以不喝，但是你要泡过它呀。等你马上软了，看到没有？Hello， 大家除夕快乐呀！今天是除夕，然后我是要去哪里呢？我现在想去买一杯奶茶。现在是下午的2点半，路上其实已经没有什么人了。因为很多店铺都关门了嘛，所以我查了一下那家奶茶店没有关门，所以我就决定过去。我每次都这样，就是回到家之后，隔天的下午啊，比如说大人们在准备一些有的没的的时候啊，我就会自己出去走路散步去奶茶店买一杯奶茶。我以前就一直很喜欢喝奶茶，初高中的时候每天都点外卖的那种。天气特别好。我这个是什么呢？我这个是一个快递，因为我刚刚下楼拿了快递，我看它不是很大，我就直接把它拆开了。这家店铺我常常有分享过，大家可以去种草看看。关门了，我的天！我们现在要直接去度假村度假3天，今天晚上1天，明天1天，然后后天1天，然后就去那边玩，吃年夜饭、烧烤。准备了好多游戏，然后呢，就
每个人都可以参与，然后就让大家抽奖、做游戏之类的。好漂亮啊！这个很像就是那种海边什么的，法式的那种。我拍一下这个别墅区，超级好看这里。谢谢。这个就是客厅是不是？对，这是餐厅。外公的房间是这里。我们的基本上就是看电视啊，在这里玩游戏啊什么。麻将室。阿姨的房间也挺好看的。好看，好看。这边是茶室，然后这边就是二楼的一个客厅。然后我觉得我们基本上可以跟表姨他们一起在这边聊天、喝酒啊，吃零食啊。对，然后这个是一个房间，阿姨的房间。然后是阿姨跟妈妈的。给大家分享一下，这是我这几天要住的房间。这边有一个浴缸，然后这边是洗漱的地方，然后这边是卧室，这边是电视，然后外面的景色。然后刚刚基本上要该拍照的啊，该录像的就录完了，然后现在准备要收拾一下，换上今天晚上大家都要穿的红色的衣服，然后下楼聚餐。好了，今天晚上就是穿这条红色的衬衫，配上黑色的夏装，很喜庆。我本来还担心一条衬衫会不会太单薄，但是看现在这个天气，一条衬衫真的是刚刚好。因为待会儿吃饭的时候都是长辈嘛，所以也不想带得太花里胡哨。穿上一双红鞋子。拜拜，要下楼吃饭了，祝大家除夕快乐。I just need you to hug me with your deep voice around my ears, to hold my hands with a sound. 是凌晨的3点多了，然后我刚和妈妈、阿姨他们打完麻将，现在准备要卸妆。然后我本来是想说要洗个头、泡个澡的，但是因为一打麻将就很沉迷于麻将，所以就跟他们打到了现在3点钟。Like I need my blue, and when it strikes at 12 I cry to you. I just need you to hold for me while I'm asleep, to say some things I have. 太阳透进来，感觉真的超级好。然后外面依然是很好的天气，很好的风景。拿上包包，
哎，这个是昨天晚上在楼下，怕今天早上起来想吃一点甜的什么的，就拿的水果。Drink too much, got the sickness. Pray to God and His Son for forgiveness. Same crew, but 我们现在坐这个碰碰车。但是你之前去泰国的时候应该也有坐吧？有。我跟我们公司去旅游的时候，我们干妈去玩也有坐。是的。 stop calling. Sad everything is balling. 睡了一下，也没有睡着，就大概眯了一下吧。因为不眯一下的话，整个人就很难受。很久没有烧烤了。我记得小时候就是跟家人们去那个公园啊，或者一些可以烧烤的场所，就烧烤很好玩。当然，我就是负责吃的那个，但是还是很好玩。这一次妈妈就特地组织了这个活动，希望大家几家人都能够参与嘛，都是一些平常很亲近的亲戚，就很亲的亲戚，然后坐在下面一起烧烤。 我拍一下，我就要去领替表一打麻将，因为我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选手。这真的好看，我可以拍下来，拍花絮照。But I think about it every day. Yeah, I never missed her anyway.